民众党的党主席郭文泰卡到金华城的备案红申请收押，经过70点钟的精神问笔录，总算伫半暝3点外，方裁定无报请回。郭文泰得到自由，行出到地检署，是受到小潮，也就是伊的支持者热烈的欢迎。郭文泰看起来虽然忝忝，但是炮火也是真猛。伊来炮轰到检察官，查扣伊的手机甲硬碟，用内底资料编故事，甲压迫、甲凌迟。郭文泰讲，伊无法度接受，伊嘛真感谢法官经自压力，互伊无报请回。大声欢呼来迎接民众党主席郭文泰行出北检的门口，这时支持者的情绪上界激动。谢谢大家在这么晚的时间来这里啊！本来如果司法单位有问题可以传讯我，他不需要在清晨的时间里的，然后出动用搜索的方式去搜索台湾主要在野党的主席的住处、办公室，还有中央党部，特别是去搜索台湾民众党的中央党部，无法理解他的目的是什么。郭文泰虽然看起来真忝，不过针对北检嘛是无咧客气。那么他们在搜索以后，查扣手机跟硬碟，再拿里面的资料去编故事，在这2天当中，可以说是极尽压迫跟凌虐。在最后答辩的时候，我直接跟法官讲说，所有的金华城840的容积率，我完全没有去过问，因为作为市长不应当去过问单一个案，所以后来那个容积率840%的，其实我完全不知道。直到今年3、4月间，媒体开始闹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才第一次知道说这个案子的容积率是840%的。都跟他讲说，这个案子其实也在目前的所有的证据，也没有证据说柯文哲有去干预过这个案子。话国讲回来，要感谢裁定的法官。在答辩的时候，直接跟法官说，从检察官这2天的询问方式，我已经知道他们的态度相当明确，所以我跟法官说，请你不要为难。其实这一次真正辛苦的是法官，他扛住了最后的压力。但是也谢谢今天所有在场我们的支持群众，谢谢你们，我们大家辛苦了，请大家好平安的回去休息，好，谢谢大家。70点钟的精神，郭文泰无报请回，甲检方的头一战，会使讲是大胜利。不过检方已经准备提出控告，虽然总算会当登去处理，不过恐惊嘛会继续准备法律的攻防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